儿童感冒后期咳嗽怎么回事？马玉，主任医师，呼吸科，首都儿科研究所附属儿童医院。儿童感冒后期咳嗽呢，有2个方面的原因。第一方面的原因就是当你孩子感冒的时候呢，鼻子会有堵啊、流鼻涕啊、打喷嚏啊，包括嗓子也会肿啊、疼啊这些症状。这些症状的出现呢，就造成鼻腔的正常的生理功能呢减弱或消失。比如鼻腔的正常的生理功能会有加温加湿空气，然后净化空气，使这个进到肺内的气体呢一个适宜的温度和湿度。当你有鼻炎的时候，功能丧失以后呢，不干净的或者是温度过冷的空气直接刺激下气道呢，容易出现咳嗽、呼吸道症状了啊。这是感冒后期常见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感冒以后出现咳嗽，就说明它有下气道的感染或者是累积了，治疗就要加上治感冒咳嗽的药了。那么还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感冒的孩子本身他有气道过敏，比如他有咳嗽变异性哮喘呀，或者他有过敏性鼻炎呀，或者他就是有哮喘病。当有过敏的人再碰上感冒的时候，感冒和过敏呢互为刺激，就会造成咳嗽牵延以及咳嗽加重，就要加上抗过敏的治疗气道敏感的药物了。专家提示，儿童感冒呼吸有喘鸣声需要注意，是不是有喘息发作？气道敏感、气道高反应就可能是感冒导致。如果伴有喘息，应该在治疗感冒的同时，及时给予治疗喘息、哮喘的治疗，可以选择做雾化、吃支气管舒张剂或者使用抗过敏药物治疗。